作者千 DJX。故事夢幻島千版0.1至第3代夢幻島創造神命運機創世經歷故事第28集。很多人想問，為何醫院醫生會給這部個神界的換身體集團控責？這個部門是月幫一些種主身或分身維度換身體後沒有繳付，就將沒有錢繳付的種主身或分身困死在精神病院。故事說回來，每位種主新星維度是有一部神機獎勵，經過所有被困在精神病的種主身和分身，小神仙親人口供，種主新星維度的獎勵神機給這假換身體部門強制監禁和打劫神機。本人想問，這個假換身體部門集團是誰負責？因為神仙被強制監禁和給打劫，神機的神仙人數眾多。今日神界部門有關這個假換身體的集團需呈上有資料，嚴重徹查到底。有關一些神機是可以控制或模擬一個空間和人物出來，這個假換身體部門就是搶了整 Jimmy 神的神機，所以出現沒法管制事情。聯合地域需將所有的神機定位和天眼數，瞄神機持有人的實際擁有這些神機是誰，可能立即鎖機不能使用。X 系統將小神仙和小神和大神、種主身和分身回到過去，將出事前這班假換體的集團人物槍斃手和腳，將所有出事前的小神仙、小神和大神、種主身分身 X 系統回到過去，這問題出事前的後3日，將這些小神仙轉移到安全日子，將資料傳回 X 特警，將這些已經手和腳槍斃帶回現代逼供審問。